今天早上起来，我老婆没了，找半天没找着，给我老婆打电话也不接，完了问邻居也不知道。完事之后呢，不大会儿，过了2个小时左右吧，完了我老婆给我发微信，发那个她说 baby I'm come，她可能看着我她打电话了，她给我发的回的微信，她说我会12点回来。他说 eat something，他说12点回来吃东西。我说 OK，他那意思让我12点做饭。我说 OK baby。他说他很饿。他说 I'm so hungry。他说他很饿。完了发的这个表情啊。我说 me too。我说我也很饿。我说 where are you？我说你在哪儿呢？他说在 office。他说他说在办公室去上班了。完了就发一个这个笑脸，这脸是什么表情我也不太懂。他说。完了又发一个说 "I told you yesterday I will go office early."，他说我已经，他说我昨天已经告诉你了，说我明天会上班早一点。完了他 and you don't listen anything I said。他的意思就是说，我说什么你都不听。我说什么话你都不听。我说 sorry。他说 yes，you stop listen to me。他说你现在不听我说话了，你现在开始停止我停止听我说话了，就说你现在不听我说的话了。我说 sorry。他说 yes baby。他说 you don't love me。他说你现在不爱我了。现在他说 I don't you don't love me now。他说你现在不爱我了。我说 no。我说我没有不爱你。我说 我说 I listened you said you will get up early for study。我说那意思，我说我听我，因为他昨天说啥我听着了，我听的意思是你早点起来去学习，因为他每天早上去学习。我说今天怎么起来这么早去上班呢？因为他每周就有一天是起早上班，其他的时间都是中午11点上班。完了之后吧，他我说我爱我说 I love you baby。 我说我很我爱你宝贝儿。我说 don't say that。 我说你不要说那话，因为他每周就都是早上，他每周就有每天一天早上去7点多上班，因为他昨天已经是起早上班了，完了其他时间都是11点上班，他今天怎么连续2天又上班呢？我就没搞明白，所以说我也没咋细听他早上起来要干啥。完了，好像就给他生点小气。一会儿给他做饭吧，现在是10:17了。一会儿给他看看，整点西葫芦。完了，昨天晚上买回来西葫芦也没吃，因为昨天晚上我俩吃完西瓜就不咋饿了。完了，他说不饿，那就不做饭了。今天一会儿给他做西葫芦，等他回来吃饭。看他回来能生气呀？咱也不知道他是真生气假生气了，发的这个那啥微信呢？现在把这个土豆块切上了，跟那个就是南瓜块是有点大呀，然后起锅烧油。这个是蒜和大料放里头。酱油啊，咱说放酱油，不应该放的。OK，再放点水，给炖。南瓜放多少水？放点行吗？行，就这些。再放点盐。再来点儿，是不是不咋够？我感觉。这啥东西？这是什么？像十三香，放里边。OK，出锅，放点味精，味精说点多。出锅了，放那么好吃的，你拿啥盘子吗？土豆应该熟了，面都不行。OK，吃着完了，吃到我老婆能喜欢吃的，我尝尝。饭也好了，等他回来。
啊，我老婆回来了，刚做完饭就回来了。What? Hungry? 呀，这家伙，来 eat, eat. I will eat more today. You eat more? OK, 我这饭做也不少。行，我老婆还行，瞅着样没生气跟我俩呀，看来是在微信上是跟我俩那啥呀，跟我俩就是简单的调侃。不吃。这一瞅回来就是饿，也没找没喊生气。OK, 吃。啊？咋嚎着呢？你饿就饿呗，你嚎什么？走呗。像个狼似的。来来来，我的天哪，这家伙嚎着呢，你饿哭了，能给我老婆？我也是这。我老婆饿哭了，行，马上盛饭吃。我俩饿的，我俩他早上没吃饭啊，就赶12点了，我俩才吃的早餐呢，属于我也饿够呛了，但是我还行，我这也给也不动了，刚才又眯了一会儿，所以说我不是太饿。来，整。What did you eat in the morning? I didn't eat anything. Oh my god. You're hungry? I'm hungry too. Oh my god, sorry. I said you eat something. I didn't eat something. Why?I wait for you. You can eat little. I eat what? 这家里有啥 ？Buy. Oh my god. I buy. Yeah. Oh, I forgot. I forgot. Buy. 对，我可以买零食，我咋把这事给忘了 ？I forgot to tell you go and buy some outside. That's why. 哈哈他，哎呀妈，这是老烫了。Looks so good. So look good. So long I didn't eat this, right? 嗯，我老婆很长时间没吃了，不知道。不知道好不好吃。Eat. 嗯，我做的还挺好吃的。别甩。Try this. So hot. So hot. 可不，刚开始出锅可不烫。那他们手可厉害了，就拿着热菜，还呼呼的拿。啊。稍微有点咸的，还行。嗯。Good. So good. 哎，我吃的挺好吃，都行。啊，拿手，这老烫了，刚出锅呀，老烫了。哇 ，so good。走锅的 ，eat more。I will。OK。这我老婆吃完往床上一躺啊，中午休息时间，瞅着小肚子吃鼓鼓的，腰带都解开了。我老婆发现跟我俩在一起，她好像胖了。我老婆跟我俩在一起胖了不少，你瞅这小胳膊有肉了，腿也有肉了，以前瘦了吧唧的，最麻的少说得胖个五斤六斤的。其实我老婆一天跟我俩挺享福的，你看大中午的回来就吃饭，我这给她做好的，早上也是，反正就晚上有时候她做。OK, 是小黑手。I'm so white. You don't white. I'm so white, oh my god. 我老婆一会儿就上班了。So white. No white, 小黑手。So white, no. So white. So black. 我老婆还困呢，现在到上班时间了，中午睡了一小觉。哎 ，OK, you can go sleep. You can sleep when you finish. When you go home, OK? OK. OK. 拜拜。OK. 拿上工作牌。来。拜拜。开个。哎，都不 OK。拜拜。Okay. Sleepy. Slowly walk. 哎呀呀呀！别拽了我。OK.